这才是骗术的最高境界。只要通灵师能猜出包里装着什么，贵妇便会支付15万的酬金。一旁的助手开始慌了，因为他比谁都清楚，所谓的通灵不过是遮人耳目的骗术。果不其然，贵妇见他们都没了动作，便指出两人是用暗语骗人。无论通灵师如何辩解，贵妇依旧不依不饶，就连台下的观众也起哄要他现场展示。而看着通灵师满脸无措的样子，贵妇还以为自己拿到了必胜的筹码。可她不知道的是，通灵师除了高明的骗术外，还有着超乎常人的洞察力。 A small pistol, nickel-plated ivory handle. Dan. 而随着贵妇掏出一把精致小手枪，整个会场的气氛达到了高潮。一时间，通灵师的称号响彻了整个富人圈，而这便是好莱坞史上最优秀的黑色电影《玉面情魔》。故事要从一个名为斯坦的怪人讲起。他为了给发烧的父亲降温，竟主动拉开窗户，还将唯一的薄毯披在了自己的身上，一边抽烟，一边欣赏着父亲狼狈的模样。而随着声音的渐弱，画面突然一转，男人将一具沉重的包裹扔进了提前挖好的坑中，接着点燃一根香烟，把火柴丢到坑里。看着被一把大火吞噬的老屋，斯坦义无反顾地踏上闯荡之路。而不久后，大巴在一个马戏团前停下，斯坦顺着人流走进了一个全新的奇幻世界。而其中最吸引他的，还有鼠野人表演，只需将一只活鸡扔下地牢，被关押的流浪汉便会像个野人般猛地扑向活鸡。团长激动地告诉观众，这是一只来自原始森林的怪物，但从他颤抖的身形中不难看出，他只是被饿了酗酒。可观众才不管这些，在他们的叫骂和欢呼中，野人被迫发出一阵嘶吼，最终一口咬断了母鸡的脖子。而如此生猛的表演，让男人瞬间呆在原地。除此之外，这个马戏团还充满了各种怪异，不仅有像是一样扭曲身体的人，还有浑身长毛的毛男，以及能用身体连接高压电的女孩。而在这群怪异之中，只有斯坦算是罕见的正常人。他虽没有特殊本领，但凭借帅气的脸蛋，他被马戏团的女巫看中，成为了他的助手。而女巫的骗术也算不上高明，她让观众将写好的秘密交给斯坦，等两人交接时再偷梁换柱，将提前准备好的假纸条当着众人的面烧掉。而真纸条则由女巫的丈夫通过舞台上的透明玻璃传递给台上的女巫。天衣无缝的配合，再加上故弄玄虚的表演，很快便让观众以为女巫确实拥有通灵的本事。而看着女巫在台上饱受膜拜的模样，斯坦心中升起了无限的向往。但其实真正会读心术的是女巫的丈夫，并且他们还有一项更厉害的本领。说着，两人还有模有样的表演了一番。老头转过身，让女巫随意从斯坦身上取走一件物品。等他转过来后，甚至不用睁眼就准确地猜到，女巫拿的是一块手表，并且外观和材质都一不差。看着斯坦诧异又震惊的模样，老人笑着告诉他，其实这也是骗术。他和女巫之间有一本写满暗语的笔记，只要用他们特定的词汇提出问题，那相应的答案也必然隐秘其中。Now, you see, each word has a number, and that number leads you to a different word. Bubble. 看着老人离开的背影，斯坦越发笃定要学读心术的决心。于是他开始频繁向老头示好，但看家的本领，老头无论如何都不肯教。直到这天，他在给老头买完酒回来后，却发现那本写满秘密的笔记本就在一旁丢着，并且老人也已熟睡。可还不等他翻看几页，老人却突然醒了过来。他瞬间明白了斯坦的意图，但通灵术的关键不是笔记上的密语，而是在于学会说谎。 When a man believes his own lies, starts believing that he has the power, he's got shut up. 他警告斯坦不要打笔记的主意，以免误入歧途。但斯坦显然并未将老人的话放在心上。Yes. 于是第二天，老人便因酗酒过度死在了大街上。而他则趁着混乱偷走了师傅的笔记本，而凭着惊人的天赋，他很快就掌握了读心术的精髓，并靠此技能，他成功俘获了电磁女孩茉莉的青睐。但斯坦的野心还远不止此，他要将读心术彻底发扬光大。而机会很快便来了，警察突袭马戏团，团长担心豢养野人的事件暴露影响马戏团关闭，一时间众人惊慌不已。关键时刻，斯坦站了出来。Judy died, Jude. No. A matter of the utmost importance has arisen, sir. If I could just have a minute of your time. That message has come through, and I think you're gonna want to hear it, but not in front of these kind folks. 他不仅一口叫出了警察的全名，还精准地喊出母亲的名字。警长彻底愣住了。斯坦告诉警长，自己是个通灵者，能看到警长的母亲在劝他向善，只有对群众仁慈，才能走向伟大。初来乍到的警长哪里见过这些江湖骗术，他只以为自己的信仰得到了点化，例行盘问了几句就离开了游乐场。脱离危险后，斯坦才告诉众人，自己不过是提前撞倒警员，在搜查令上看见了警长全名，又注意到警长大小不一的2只鞋子，便断定他小时候一定得过小儿麻痹。至于母亲的告慰，则是靠临场发挥。至此，斯坦一战成名。
命，不仅成了游乐场的风云人物，更是完全俘获了茉莉的芳心。眼看事业爱情双丰收，他也是时候迈向更大的舞台了。不过临行前，他还有一件事不明白：地牢里关着的明明就是正常人，为什么会心甘情愿地扮演野人呢？面对斯坦的疑惑，团长并未藏私，他坦言野人根本不需要训练，只需灌下几滴迷药，再倔强的人都会乖乖听话。至此，心愿已了的斯坦带着茉莉头也不回地离开了。而往后的日子里，两人通过笔记里的暗语，很快成了有名的读心术组合。斯坦凭借英俊帅气的外表和迷惑性十足的表演，俘获了一大众信徒的拥趸。然而这天再次登台表演时，却发生了意外。面对贵妇的逼问，斯坦在仔细打量他一番后，瞬间就猜出了正确答案。贵妇灰溜溜地回到了座位，但斯坦却并不打算放过他。他当众指出，贵妇之所以随身携带手枪，一定是做过亏心事。随后又在不经意间将手放到了身后的老者肩上，像是真有神灵在侧般，说自己可以和他已故的儿子通灵，并帮他们对话。 He's right beside you. His hand is resting on your right shoulder. Can you feel it? Yes. He wants you to know something. He wants you to know how proud he is of you and how... 话音刚落，他便倒地晕了过去。斯坦精湛的表演博得了满堂喝彩，通灵师的称号也在一夜之间响彻了整个富人圈。可茉莉不满斯坦利用死者赚钱，这样有违他们的道德准则，便坚持要斯坦向老人道歉。但在见到老人后，两人才得知老人是当地有名的大法官，自从儿子死在战场上，便一直无法走出悲痛。斯坦本想告诉老人真相，可之前拆台的贵妇突然出现，她说自己是这里有名的心理医生罗斯，也是法官夫妇的心理顾问。看着罗斯意味深长的笑容，一个大胆的计划瞬间在斯坦脑海成型。他第一次没有接受茉莉的意见，自顾自地接下了法官的通灵生意，并且为了更好的行骗，斯坦第二天一早就找上了罗斯，两个各怀鬼胎的人一拍即合。 Don't lie. I'll know you're lying. Sam. 通过罗斯提供的信息，斯坦为法官夫妇做了通灵游戏，但赚钱心切的他又打破了行业禁忌，用一真一假的骗术让法官夫妇误以为儿子就在身边。好在两人链子心切，并未察觉到其中蹊跷。拿到巨额报酬的斯坦尝到甜头，不惜捧上全部利益，就为得到罗斯的合作。面对送上门的便宜，罗斯自然不肯拒绝。他作为富豪圈里有名的心理医生，自然知道不少心理往事。斯坦利用这一点，再结合他高超的演技，很快在富人圈声名大噪。可这还仅仅只是开始，之后的日子里，他接到的客户一次比一次有钱。 但人心不足蛇吞象，这一次斯坦终于提到了硬板。看着严密到极致的安保，斯坦这才察觉自己惹上了不该惹的人。好在来这里之前，罗斯就告诉过他一些往事。富豪年轻时也是个风云人物，因为一些往事对妻子造成了不可挽回的伤害，所以他一直想找机会赎罪。斯坦以为这又是一场看故事说话的通灵骗术时，富豪却微微一笑，拿出了神秘装置。What is this? This is our version of a polygraph. 如果不能通过测试，一旁的随从会瞬间将他撕成碎片。于是斯坦只能强装镇定，面无表情地回答着专家的问题。可随着时间的流逝，专家的问题也逐渐尖锐起来。 As briefly as you can. Are you a true medium? Yes, I am. Can you read minds? Yes, I can. Under the right circumstances. Brief. 专家的语气冰冷又生硬，斯坦甚至可以感觉到自己头顶那把悬而未决的铡刀已经露出了渗人的寒光。关键时刻，他闭上眼睛，调整呼吸，回想着罗斯透露的信息，他瞬间进入了状态。只见测谎仪的波动逐渐归于平静，斯坦像是在和某种物质隔空交流般，有模有样地说起富豪和亡妻的往事，其中不乏一些隐秘私事。这下富豪终于相信了斯坦的人设。然而等到四下无人时，斯坦才敢大口喘气，只有他自己知道刚刚的情形有多凶险。并叫过了富豪的难搞，斯坦再次找上罗斯，他需要更多富豪的私事，才能保证后续通灵的顺利。谁知罗斯竟然怕了，他觉得有些秘密只有自己知道，倘若被斯坦打着通灵的旗号说出来，等富豪回过神，肯定会想到是他出卖了自己，到时候别说斯坦，就算是自己也生死难料。见罗斯态度坚决，斯坦不好强求，于是趁着对方去卫生间的空隙，悄悄偷走了富豪的个人资料。而资料在手，斯坦简直如虎添翼，他顶着通灵师的头衔，3天2头给富豪洗脑，富豪也越发信任他。可慢慢的，富豪不再满足于对往事的回顾，他提出想要再见亡妻一面。而掂着富豪递来的定金，斯坦又一次选择了冒险，因为在富豪的档案里，斯坦见到了他的亡妻，那是一张和茉莉有着几分相似的面孔。于是斯坦便想让女友配合自己完成这场骗术，但茉莉想都没想便拒绝了。她只想用读心术好好赚钱，根本没想过坑蒙拐骗。可斯坦再三保证这是最后一次，倘若成功，等待他们的将是无尽的财富。最终茉莉被说动了，她答应去扮演富豪的亡妻，而通灵的时间选在晚上8点。斯坦让富豪支走随从后，将他带到了人迹罕至的后花园。在经过1分钟的祈祷，双手涂满鲜血的
的茉莉缓缓出现在了道路尽头。在风雪的加持下，富豪以为自己真的见到了妻子，可等他走近后才发现，那根本不是他要找的人。察觉到被骗，富豪怒不可遏，打了茉莉一巴掌，说着就要叫随从过来。斯坦见状，只能先下手为强，击拳将富豪打倒在地。等随从赶来时，他已经带着茉莉坐上了汽车，疾驰的车轮碾过随从的身体。茉莉这才察觉到斯坦的癫狂。What did you do, Stan? Why did you do that? Stan! Stan! 等他再度说起对以后的规划时，茉莉毫不犹豫地扇了他一巴掌，但无法跟一个杀人凶手生活，于是选择了离开。斯坦也没有挽留，他偷偷跑进罗斯家中，想要拿回自己放在他那里的钞票，可谁知罗斯给他的竟然都是1美分的纸钞。斯坦这才意识到自己被骗了，可他能做什么呢？曝光两人的交易吗？显然是不可能的。 You don't fool people, Stan. They fool themselves. You think you stand high above the common man? You're nothing but an Okie with straight teeth. 而后知后觉的斯坦刚想做些什么，却被罗斯开枪打掉了耳朵。Am I powerful enough for you now, Stan? 眼看对方又报警喊来了警察，他只能先逃为妙。警笛声响彻了大雪纷飞的街头，曾经风光无限的通灵师，如今彻底一无所有了。而几个月后，斯坦彻底变成了酗酒的流浪汉。身无分文的他，为了换一口酒喝，主动接过了马西团长递来的酒杯，可酒里却有一股熟悉的药味，而这股味道正是之前团长给过自己的迷药。直到这一刻，斯坦终于理解了流浪汉为何会自愿沦为野人。曾经追寻的答案变成了自己的命运，蛊惑人心的天才变成如毛饮血的野人。恍惚中，他仿佛再次听到了师傅的话。 When a man believes his own lies, starts believing that he has the power, he's got shut eye. 斯坦是可恨的，但绝不是可悲的。他的天赋本足以支撑他过上体面的生活，但却被野心和贪婪诱向了毁灭。这次全片结束，再细致的解说也无法比拟原著。我是小无聊电影，期待与你的每一次相遇。